案就是失言还是说出了事实呢？针对行政院拍板的青年教育与就业储蓄账户方案，民进党立委今天召开了记者会，呼吁政府要落实计划。不过立委罗志政却说，念私立学校的大多数是中下阶层，这句话可能大家很熟悉，因为最近的民进党籍的立委经常说到中下阶层这四个字，就被质疑罗志政是不是也失言了呢？对此罗志政解释说，中下阶层其实呢，从社会科学研究来说，它只是一个中性的词，自己主要是想凸显的是资源分配不均的问题。法务部长邱泰三才因为这句话被骂翻，大概所有酒驾触犯刑事犯罪的有七成是骑摩托车的，那让大家了解，告诉我们说，他可能都是，中下阶层的。结果事隔一天，再由准官员搬出同一套说辞，引发争议。从事那个性教育的这一个这些人，他其实很多是来自那一个，就比较是中下阶层的那个女性。不管是酒驾还是性交易，通通都可以扯到中下阶层，显然成了近来政府官员间的用语。但这种阶级言论听在民众耳里却不太舒服。不过却又传出有绿营立委针对政院提出的青年教育与就业储蓄账户方案召开记者会，说出念私立学校的多是中下阶层。或许有人问这是贴标签了，但是如果从社会科学研究或者相关的研究来讲，它是一个中性的字眼。那但重点还是要凸显，就是说整个教育体系里面现在目前出现的所谓资源分配不均，那更重要的让这个社会阶级流动出现问题的这样的一个现况。被点名的民进党立委罗志政澄清，自己只是提出台湾教育现况，因为根据教育部统计，台湾偏乡和低社经地位的人就读私校比例偏高，比起公立学校办就学贷款的人数更多，也等于弱势生得负担更重的学费压力。对此网友也表达赞同，认为罗志政只是说出事实没有失言，但也有民众认为说法可以再修饰。无论是民意代表或政府官员，都是国家很重要的公众人物，那在描绘这些就是说比较有需要的人的时候，其实要更小心那个用语，那我想造成误解是不好的。面对弱势族群，政府官员却频频扯到阶级意识，难免触动外界敏感神经。毕竟不管有心还是无意，官员讲话之前还是得考虑一下老百姓的心情。欢迎新闻苏云宽、黄云婷台北报道。